秋燥咳嗽，大家好，我是曹桂琴，行医40多年的中医大夫。进入秋季以后，由于天气的温度逐渐下降，早晚的温差也比较大，有些人，尤其是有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慢性咽喉炎等基础病的人，着凉感冒以后出现干咳，有的呢伴有口燥、咽干、鼻子干痒等症状。这种咳嗽中医称为秋燥咳嗽，是外感咳嗽的风燥伤肺症。临床上像六隐之邪从外邪侵入于肺，为外感咳嗽；由脏腑功能失调、内邪干肺的为内伤咳嗽。但不管是邪从外入还是自内而发，都可以引起肺实宣降、肺气上逆而发生咳嗽。接下来呢，我还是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做一下病案分析。20天前，我诊治过一位男性患者，41岁，外感以后口服抗感冒的药物，你像头痛、发热、鼻塞、流涕的症状基本上都消除了，而继感冒以后出现干咳，而且呢是连声的呛咳，咽喉干痒疼痛，鼻子干，可少量的黏痰，口也干。西医大夫呢说他是过敏性咳嗽，吃抗过敏的药及抗生素类药，症状没有减轻，而且是逐渐加重，痰中带有血丝。他的舌质红，而且少津脉浮硕，是风燥伤肺、肺实清润的症候。用疏风清热、清润止咳的治疗方法，方要用桑杏汤加清热止血的药物，症状消除。咳嗽的病变主脏在肺，但与肝脾有关，日久还会伤及到肾。在治疗上呢，要分清邪正虚实，外感咳嗽多为实症，应驱邪利肺，按病邪性质以风寒、风热、风燥论治。内伤咳嗽呢，多属于邪实正虚，标本为主的治以驱邪止咳，本虚为主的治以扶正补虚。同时呢，除直接治肺以外，还要从整体出发，注意治肝、治脾、治肾等整体治疗。另外呢，对于咳嗽的预防，首先要注意气候的变化，防寒保暖，重点在于提高机体的委外功能，增强皮毛腠理的防御抗病能力。若有感冒，应及时的诊治。内伤咳嗽缓解期，应坚持缓则治其本的原则，补虚固本，以图根治。本期的内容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不明白的问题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我会一一的为大家解答。我们下期见。